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频道，我是 Viola 西元。今天这个视频呢，跟平时有一点点不一样。今天我要做的是我从来都没有做过的 reaction， 也就是反应视频，把我们在观察或者接触某一事物的时候的反应给记录下来的一种视频类型。这种类型呢，其实在网上也有非常非常的多，但是我一直都没有做，因为我自己本身是一个反应比较迟缓的一个人，我不是那种非常表露声色的一个人。但是呢，今天这个情况不一样了，触发我要做第一期这个 reaction 的原因，就是因为最近我关注的一个外国的博主做了观看我的视频的 reaction， 我的自己的不管是歌也好，或者视频内容也好，没有任何人做过关于我的视频的 reaction。 所以总结起来，今天这个视频的内容呢，就是我第一次在 B 站上看别人看我的视频，不对，我其实这位外国的 UP 主呢，大家应该都很熟悉了，就是 Joe。 我自己其实也蛮好奇，就是在外国朋友的眼中来看一些我们中国的内容是什么样子的，所以我也关注了他。那如果你也同样好奇的话呢，大家也可以去关注关注他。那我们就一起来看 Joe 看我的视频的 reaction 是什么样的吧。 Buddy, my name is Joe Creator. Today we're looking at a cover song. That cover song is done by a musician called Viola. I've been aware of her channel for a little while. Click on it, go check her out if you haven't already seen her. Now this is a cover of a western song. 谢谢 Joe 给我拉粉。 It's Iris by the Goo Goo Dolls. So just to let you know, I already really love this song. Let's see what Viola can do with it. So without further ado, let's listen to the对 Iris 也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一首歌。那大家可能会说啊，你们都说很喜欢，但是你们没有说出是什么原因，我们都不知道。我觉得 Joe 应该会说到一些点，我后面也会详细的说一下我自己的点，所以你可以看到后面继续。哦，我已经看到我的画面了，很面瘫。我一直就是这样一个面瘫的人，就是平时控制不住自己的表情，就是面瘫。嗯，我不管是在生活中还是在网上看别人看我的视频，我都会觉得有一种说不出来那种感觉，有点尴尬吗？还是就特别拧巴，整个人就是、那种感觉。The chords are so good. 他说这个和弦非常的不错，这首歌的美妙之处之一就是在这个和弦。She uses this really interesting guitar, actually, which I've only ever seen one other person with. Now the characteristics of this guitar are quite interesting. It's very sort of acoustic-y. You can hear the strumming so much. It's a little bit tinny as well, but it's pretty cool and has a lot of features to it. I think it adds to her sort of cover and her image to use this guitar. But I also really like the guitar she's using before as well to add a little bit more texture and a little bit more depth. 狗狗来了。Her singing is also really good. Her pronunciation of the words is good, and also where the emphasis falls, where we have the flow, is so good here. So let's carry on. 这把琴其实就是静音吉他的那种声音。So here we come into the chorus, and this is where it sort of starts getting big, and we really want to start pushing everything here. I think that Viola might have been able to push these vocals a little bit harder. It's supposed to be full of emotion. The drums have to be going crazy, and we're almost there, but we're keeping it a little bit reserved. We're also a bit heavy in the one ear because she's put this lovely pink guitar in this ear.
a little bit more, but we don't really have anything balancing it out. It's an artistic decision to do, but perhaps we could have something a little bit more. 对，这首歌的原曲其实在副歌的部分，它每一次副歌都是哗炸出来了，就是那种轰恢宏的那种感觉。但是我这个 cover 的确是没有往那个方向去做，因为我的编配相对于原曲来说是比较简单的，所以说我在第一段的时候是一个比较平缓的那样子去走，所以这个在听感上面来说会感觉可能稍微有点空。更多的话我们还是在后面一起讨论。 But so far really good. I just hope that when we get to the next chorus we can build it up and push further. 狗狗一直在这里像 JPG。 Nice.Yes. Perfect. 我非常喜欢原曲里面的这一句，我记得我每一次听到这一句的时候就有点想泪目的感觉。 This is what I'm talking about.That's it, that's the one. Emphasis. Now open it up. No. 一段很长的 solo. 这个我是保留了原曲的 solo 的长度。Nice.Take it down, come on. 其实我也觉得在这里应该休止了，但是我还是保留了完整的原版的这个 solo 的部分。So in the second half that we totally, she did exactly what I sort of wanted her to do, which is to bring more stuff forward, get more raw emotion coming out of that guitar, which she absolutely did. I really liked the little twist that she did with the lead guitar there, really putting her own spin on it. 对，有一些电吉他的部分是我稍稍的改编了一下，稍稍的添加了一些东西。The only thing I think that it was missing is I personally comes down to the bridge. It goes really quiet. 就是那个桥段。It builds up, and it comes back in for the full final chorus. Instead, we opted for this guitar solo, which is great for a cover and everything, but it does just miss one of my favorite bits. But overall, I'm really happy with the sort of individual input from the artist there. I think it's a really good cover of one of my favorite songs.And also, I think you should go check her out and go check out her other stuff. She does some other 谢谢 Joe 的 videos about her. 强烈推荐 So go and do that. So I just wanted to share this song that I really like with you guys. Tell me what you think of it in the comments. And until next time, bye bye. Okay, 看完了 Joe 刚刚说的那个他非常喜欢的那个部分，也是我非常喜欢的那个桥段，就是在 solo 之后，在原曲里面，他是要进入一个非常低潮的一个段落，经过了那个桥段之后，再把整首歌夸又推到一个更加爆炸的氛围的。但是我没有做那个非常精华、非常精彩、非常不可缺少的那个段落。其实我也挺赞同这首说的点的，那一个段落它是有一种承上启下的那种感觉。我不是很知道大家觉得把一首 cover 和原版一对一的这样对比有没有很大的必要，但是对于这首歌来说，因为它的原版在我的心中是一个非常完美的存在，所以我自己也会拿我的 cover 去跟原版去对比。我没有做的原因其实很简单，因为它的原曲其实用了很多弦乐的部分，我自己本身没有把弦乐写进去，其实我也可以
就写一些弦乐进去，但是如果我演不出来，我只是在放伴奏的话，我觉得啊，可能是我自私的一种想法，大众也不知道我在干嘛，就是哦，你就是在那里扫弦而已。另外一个呢，我也是想说做一个跟原版稍微有一点点不一样的版本，在编曲上是更加倾向于用吉他来表达的一个编曲，所以我当时想的是，如果一个安静的桥段没有一些其他的配乐来能够来搭配的话，就仅仅是用吉他来演绎就会显得有点脱节，所以我就干脆省略掉了在原曲里面的静下来的这个段落。其实现在事后来想的话，我可能会在那个地方做一个急停，然后突然间再开始再唱副歌，这样子可能会更加适合我这个编配，也会让歌曲有一个停顿感，之后后面的副歌能显得更加有冲击力。所以我觉得就说的每一个点吧，基本上跟我想的是差不多的。我自己给我自己的就是这个 cover 的评分其实也不是那么的高，只能说它作为一首 cover， 在我的心目中是合格了。那如果它是作为一个作品来审视的话呢，可能它的分就会更低了。主要原因还是它的完整性没有那么完整。做 UP 主的话呢，你在做一些内容的时候，都会多多少少去看一下这首歌在网上的反应是怎么样的。在我做之前的话，它的本尊也只有3000播放，它在一些音乐平台上面的反响也是比较的，属于是比较冷门一点的。又加上连我生活中的一些搞乐队的朋友都没有听过这首歌，所以我的想法很简单，我做这首 cover 的目的，第一个是因为我非常喜欢这首歌，我想让更多的人听到好的歌曲。其实在我们经过考量之后，我们做这些内容前期就会有一个预见了，就知道肯定不会太好，这个数据方面或者是反响方面。所以我也在想要怎么样做能够让大家在比较快的时间内能够 get 到这首歌。这首歌的原曲它是有差不多6分钟吧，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如果我真的做到非常的完整，然后非常的符合我理想中的状态完成这首歌的话，我觉得大多数人没有那个耐心去听完这6分钟的他从来未曾了解未曾听说过的一首歌，这样子就更加达不到我想让更多人听到这首歌的目的了。所以我就把它做的尽量的稍微在有限的时长里面能够透露出一些关键的信息。在我做完之后，我其实又有几个点子说，哎，我要怎么样去改动这首歌，让这首歌在这个短时间内达到一个比较好的听感的效果。如果说要改进这首 cover 的话，空间还是有很大的。那下面呢，就要说一下这首歌究竟好听在哪里。其实只有他在他的视频里面也有提到几个点。第一个就是他这首歌的和弦编配是非常的妙的，非常的好听，就是前奏一出来的时候就会让你感觉，哎，这首歌很与众不同。 Goo Goo Dolls 他们在演奏的时候呢，也是用了特殊调弦的方式，有一个现场版本甚至有5根弦都进行了特殊调弦，如果我没记错的话。这是第一个吸引我的点。第二个点呢，就是它的节拍非常有意思，它的前奏和间奏的一些地方的节奏都是重音移位了的。用前奏来举例吧，可以品一下它的那个前奏的节拍的那种感觉，原来是一二三四一二三四，它重音移位了之后就变成了一二三一二三一二。那如果是用手打4/4拍的，嘴说出来它的重音移位，然后一代表的是重音的话，打出来就是这样子的，一二三一二三一二，就是非常的奇妙。它所以弹出来就是那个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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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大概是这样的感觉。所以听起来就会跟其他的歌曲有很大的不同，马上它的那种气质就出来了。第二个呢，就是它整首歌的编配上是那种起承转合、高低起伏，然后让人欲罢不能的那种感觉。这首歌它是会一层一层带给你惊喜的。最开始的时候，它其实原版有用班卓琴来进行演奏一些主音的部分，
一开始会给你一个听感是那种很清新的感觉，夜色很静，夏天的夜晚的那种感觉，音乐慢慢的推进，然后让你觉得越来的越深沉，到最后是让你觉得整个的大爆发，然后一种宣泄，一种呐喊，还有它后面的一些弦乐的搭配，会让你觉得层层递进，每一个段落每一个部分都是给你一种不一样的那种感觉，这个是第二个。那除去这首歌的音乐性方面来说的话，我们就单纯的说一下完全的一个听觉的感受，本身他唱的旋律可能大家会觉得比较雷同，旋律也比较的简单，没有什么太悠扬太复杂的旋律，但我觉得其实恰恰就是这种魅力，它的主歌是一个低八度，副歌是主歌同样旋律的高八度，所以它这首歌的主旋律是一个相对来说是一个比较平直的比较直接的一个旋律，但是它用了一个八度音来翻着唱，特别是男生演唱主歌和副歌这样八度音的歌曲会非常的有魅力，再加上他们的主唱唱的真的是，反正我很喜欢这种类型的声音，这种类型的演唱形式，然后搭配上他的歌词来看的话，同时这首歌呢又是《天使之城》这个电影里面的歌，所以大家自然而然就把它联想到了应该是在诉说爱情，因为一千个人有一千个哈姆雷特，所以我觉得不管你是怎么理解，我觉得对于你来说都是对的，但是对于我来说，在我的视角里面看，我觉得他描写的更多是一开始是一种无奈的感觉，然后后来变成一种抗争的感觉，最后慢慢的变成一种不羁的感觉。他告诉我的内容就是像副歌里面说的那样，我并不想让全世界的人都懂我，因为我觉得他们不一定能够理解，当世界都分崩离析，我只想让你知道我是什么样的。我觉得这个副歌就是我想要说的话，虽然说我这个 cover 我自己并不是那么的满意，但是当我在听起我这次 cover 的时候，我就会联想到我当时在录这首歌的时候的一个状态。其实我最后一段录完之后，我就开始爆哭，在我的视角里面，正是他这种比较直接简单的演唱旋律，配合上他这个让人遐想空间非常大的歌词，创造了这种感人动人的效果。所以我每一次听这首歌，我都会非常的感动，每一次都会体验到上一次没有体验到的一些东西。这就是我为什么那么喜欢这首歌的全部的原因。尽管我知道这首歌做出来应该不会有太多人会去关注，但是我还是去这样做了。我印象中的自媒体或者是说博主 UP 主也好，我们做的应该首先是自己喜爱的东西，然后是自己想分享的东西，因为我们都希望这些东西能够让更多的人知道，并且和我们一样爱上它。所以最后的结尾呢，也非常感谢就能够做我的视频的 reaction。虽然我的视频并没有什么热度，虽然我的视频并没有什么人看，但是他还是因为自己喜欢这首歌而去推荐了这首歌。哎，这么说突然我就知道为什么他也喜欢这首歌了。英雄所见略同，在国外据我所知，它应该是一首神曲般的存在，仅仅是因为在我们中国这边不火而已。所以这个 reaction 的同时也是跟大家说说我平时做cover 的一些想法，还有是我为什么要做这首歌，还有这首歌对于我来说我是怎么样看的。那我想问问大家，你们喜欢我做这一类型的视频吗？如果喜欢的话呢，不要忘了告诉我和给我一键三连，没有的话两连也可以了，好不好？那以上就是我这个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